Hello， 各位电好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买的石蜡膜到货了，我们是在虾皮买的啦哈，虾皮买的。那看这包装哦，应该是新货哦，2024年。我们打开看看哈，也不能光凭外表。找不到美工刀，我们就用这个剪刀了哈，包的还蛮仔细的，找不到缝隙啊。好，从这边。拆开，好，拆开，再从这边，里面塞了报纸。石蜡膜用的蛮习惯的哈，石蜡膜叫做body tape 啦哈，就是伙伴胶带的意思。好 ，body tape， 好，塞了报纸，我们看一下是不是我们要的？没错，就是 body tape。哦，这是我们要的品牌，哦，用这个品牌用习惯了哈，这里哈 ，body tape， 然后看这样子哦，上面都是豆芽菜啦，这边是那个什么那个规格，那上面很多豆芽菜，哦，大家有买的话自己看里面的内容，看这个外观应该是新品了哈。应该是新品，应该不是库存，不是库存品啊。我们打开看看，好看这样子胶带的一个状况，摸看看。好，这应该是新品没错。然后这边会有一个蓝色这地方哈，这个就是它的一个胶带头了哈。只要把这个蓝色的地方抠起来，就可以一段一段拆开。它每一段都有一个怎么讲？会帮你一个裁切好，但是还没有断，你要自己把它拉断。然后这个石蜡膜呢，就是拉开延展性很好，可以大概可以拉7倍长。然后嫁接用这个非常好用。然后拉开之后然后它会有自粘性了哈，所以你也不用去绑缚。不好拆耶，摸不到，好算了，那就不摸了。这就是我们要的品牌了哈，我把它收起来，大家自己上网去找了哈。好，我们就介绍到这边了body tape， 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